大家好，我是露露，今天是环华第257天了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宝格达乌拉一个小乡村。昨天在这个党群服务中心这搭了帐篷，在那个墙角，还可以啊，挺安静，挺安全的。今天的话，计划前往新右旗，现在距离新右旗还有40公里。去那里休整一下，因为睡袋还有衣服的话都比较潮。这几天在那个雪地上面搭帐篷，睡袋太潮了，太潮的话不保暖。这煮点面就吃点面就出发了。面煮好了，吃完面就收拾装备出发了。我走了妈，我去新右旗了，拜拜。出发！今天天气阴天，风还不小，没下雪。离那个新右旗也不远了，还有40公里左右。到那个右旗就不走了。今天风挺大，路上一个人都没有。大冷天了都不愿意出来。把垃圾扔一下。大侧风啊！你看那个天，看起来太冷了。看着地上吹着这雪，横着飞呀！这风从出来都没停过啊，得有5、6级，太难骑了，推一会吧。已经全部结冰了，起不了了，慢慢推吧。快到城里了，还有几公里，到城里了。那不知道是湿地还是什么，那上面都结冰了，你看。这个冰很厚啊，这是湿地吗？哎呦，这上面挺滑，可以，这上面挺好玩。哎呀，太好玩了！这冰层太大了，
全是冰。布完了，进城了，前面就是城区了。城口这里是它的水源地，饮用水源地，都结冰了。终于进城了，这40公里连骑带推的，到现在3点才到，累死了。路边都是卖牛羊肉的。顺便也过去雪冰城买杯热奶茶喝一下。喝完了，现在趁现在出太阳，找个地方赶紧搭帐篷，把睡袋晒一晒。就在这搭吧，睡袋拿出来了。这里是人民医院，这里是政协，那边是政府那栋楼。这里还不错，这里没雪，那边都是雪。在这可以。这晒一会，晒到5点太阳下山应该就可以了。晒一晒，防潮垫，这个地布都是雪，也晒一晒，帐篷也晒一晒，去潮气。好不容易赶到今天也距离短，算进城比较早了。趁着这个太阳晒1个多小时就差不多了。在政府大楼这打了水，做饭。这个鸡蛋已经冻凝固了，还能吃吗？谁知道能不能吃？已经凝固了。高压锅了，这个东西也冻硬了，动不了了，要烤一下，要不然盖不上盖子。那冬天这什么都不方便。这个鸡蛋冻凝固了，我去，怎么整啊？这鸡蛋怎么整啊？这冻得梆硬，这鸡蛋都冻得梆硬，我去，怎么弄？怎么整啊？这跟石头一样的鸡蛋，壳都打不开，现在。我去，怎么整？我去，终于搞开了。这鸡蛋，看见没有？这鸡蛋，我去，这鸡蛋冰蛋呢。腌着吃吧，这么一碗冰蛋。
冰蛋。这个冰蛋开始化了，油放少了，感觉煎蛋应该多放一点油。煎蛋失败呀，这火力不够大，油温不够高，现在搞成这样了，油也放少了，哎。就这样，熟了就行了，熟了就吃了。开吃，这饭煮好了，还有这鸡蛋，直接往这一倒就行了。就这么吃，一半。可以热还挺好吃的，还挺好吃。